我是一个十分恐惧坐飞机的人，宁愿选择坐1天2夜的绿皮车。说出来真怕大家笑话，就算站在自家3楼阳台也怕高的人。今天不知道谁给我的勇气，从越南胡志明到粤北海陵，我选择了安逸的2个小时。飞机上的牛肉饭我强咽了几口，其实这是我最爱吃的。说真的，我是真害怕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在越南逗留了15天，半个月了，今天终于回国了。这里是越南西贡的机场，我们马上就要登机了。虽然我很害怕坐飞机，但是飞机依然是世界上最安全的交通工具，它能带你去往世界的任何一个角落。小静有没有坐过飞机？以前从香港坐回越南坐过是小时候，只不过不记得了。那是几岁的时候？那4岁吧。4岁还记得什么？对啊，是回到那个河内。只是你父母跟你说过你坐过飞机而已。对啊。那个也没坐过飞机，这个也没坐过飞机。对。我是第3次坐飞机，一切顺利。我们刚刚经过安检的时候，我发现这边的安检非常松啊。我们有一个大的充电宝，被越南机场没收了，但是我们的香烟打火机，还有一些染头发的什么的水啊、饮料啊都没有检查。反正直接就放行。现在是18点05分，还有1个小时，我们的飞机就要起飞了。排队了，登机了。好，我们已经过了安检，现在上飞机。坐大巴去登机。坐摆渡车来到飞机跟前，现在我们要上飞机了。这架飞机好大，这个颜色也非常好看。这边上去。各位旅客，你们好，飞机马上要起飞啦！我们是第一次在国外乘坐航班。越南
真的挺好玩的，下次还要来了。阿静，新不新奇？登飞机什么感觉？飞机上，游览米饭。味道还不错。哎呦，终于到了，经历了2个小时的担心。哎呀，实在是恐高。到了，我们坐在鸡尾巴上，是吧？嗯，应该是在前门出吧，不会在后门出。我们在后门上的。这个飞机因为比较长，所以它中间还有2个门。后面1个门，总共3个门。好长的飞机啊！大家看哈，我坐过2次飞机，这是第3次，这是最长的飞机。相信很多人都没见过这么长的飞机，加长型的。哇，这里有2个门，哇，4个门这飞机。拜拜，帅哥。Thank you, sir. 拜拜。Bye, thank you. 再看一下我们的飞机，哇，好长的飞机啊！好，走了，拜拜。2个小时虽然很短哈，但是实际上我在飞机上感觉很漫长，因为我一直提心吊胆，中途也遇到几次那个气流，所以也有点颠簸，最终还是平安的降落了。虽然飞机是世界上最安全的交通工具，但是我还是有点不敢乘坐。手握方向盘，这样最有把握，这是我个人认为的啊。好了，我们这里离芒街还有80公里，全程高速。今天晚上就可以抵达芒街，去那里住一晚，明天再出国门。现在是晚上的9点21，这个飞机的里程大概在1400、500公里哦，所以票价还是挺低廉的，只花了500多块钱。对，跟火车票差不多。然后这个行李没有托运啊，你看我们大包小包的全部提上去了，也不用托运。你说重吗？又有点重，大件嘛又不算大件。好，我们出机场了，出来了。现在上哪去？有没有拼车？马上有车。有车拼车是吧？我们在这里等一下哈。上面是吧？出去停车场那个。啊，出去停车场哦，那边过马路。
我发现这里好冷，我想穿短裤有点冷。在西贡，在胡志明真的是好热啊，热的真的要天天吹空调，16度。很明显，这个机场没什么人啊，也没什么车，飞机更是少。那个中巴车，也就是那种私人的小中巴，9座的，在那里等我们。福特商务。số điện thoại của anh bao nhiêu ấy nhỉ? Cái này máy tính rồi. Cầm. 到了，这里是跟我们中国交界的芒市，心里终于安稳了，踏实了。大家看啊，这里旅馆上面有中文字。哦，这里不就是我们住过的吗？看了半天。这是我们第一次深入芒街的时候住的这家旅馆。是啊。哦，把我都给转晕了，恍然大悟。Xin chào. Xin chào. Ba lần một nhá. 多谢。哎呀，熟悉的味道，熟悉的地方。我记得那个时候，来到这家旅馆的时候，感觉好陌生，因为刚刚出国，心里面很不踏实，很不安稳。现在再回到这家旅馆，非常有亲切感，因为离祖国太近了，啊，隔着北龙河，近在咫尺，这种心理变化是不一样的。啊，算是终于到了。上阳台来看看，这个太矮了，有点危险。这台接过去，就是我们东兴市，应该在100米左右，就是北仑河。到了，心就踏下来了。啊，依然睡这个床。我发现越南它这边的酒店的床铺啊是没有软床的，全部是硬床。很适合我们这种腰不舒服的。顺便告诉大家，这次我回国就是去彻底整治一下我的老腰。哎呀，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。我想对中国想来越南找老婆的这么一群人泼一泼凉水。越南并不是你们想象的那么闭塞，那么落后。他们的女孩子有的甚至连中国在哪里都不知道，人家并不了解我们，加上两国语言的障碍，我也看得出来他们是不愿意嫁到中国来。所以我还是奉劝那些想来越南找老婆的中国男人，这里并不是你们想象的那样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为大家记录到这里吧，理解就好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